由战神沦为菜鸟。如果这种结果换成你，能接受得了吗？不过在奥特曼里还真有这么几位呢。话说迪迦奥特曼刚登场的时候，由于粉丝众多，大家都追捧他，被称之为战神的人有很多。不过说实话，迪迦奥特曼在登场的时候，实力能超过他的奥特战士确实不多，所以那个时候他也算是很厉害了。但是在他之后又登场了很多奥特曼，战斗力设定越来越强。现在你再说迪迦是战神，估计大家都不会认可了。另外还有艾斯奥特曼，虽然长得像观音菩萨，但是他这个名字本身就是王牌王者的意思。由此可见，远古当初设定的时候是多看重他，别人打的怪兽都叫怪兽，而艾斯打死的怪兽却叫超兽，这就是差距。但是时至今日，艾斯奥特曼已经从王牌沦落为菜鸟，战斗力也被严重缩水，甚至还不允许他出场了呢。从一个战神到无名小卒，心疼艾斯啊！其实最不甘心的奥特曼应该是奥特之王了。刚登场的时候他是绝对的战神，但是现在又如何呢？如今很多奥特曼和怪兽的实力竟然都设定超过了他，奥特之王的地位直线下降，恐怕连他自己都承受不了。在神秘四奥中，似乎奥特之王的实力是最弱的，这才短短20-30年的变化就如此之大，难道说奥特之王真的老了吗？另外还有咱们的赛兔子，刚出场的时候导演特意把他设定成了战神形象。话说整个光之国奥特曼加在一块都打不过的贝利亚，却被赛罗奥特曼轻松打死，所以就给观众留下了很厉害的印象。不过现在大家再看看，赛罗奥特曼已经沦为了配角，实力也在慢慢缩水，估计很快就被远古给遗忘了。比起行动场的奥特曼，实力只会越来越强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。小伙伴们还知道哪些奥特曼实力严重缩水的吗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小小哦。另外，小伙伴们别忘记点赞加关注了。我是小奥特曼解说，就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。